日本人会讲同一个故事笑话一直重复吗？我们会聊一个以前我们霸凌过老师，我们上完体育课我们都不会收球，那个足球老师只要有球没有收他就会把它踢到仓库里面去，我们就有一次把就拿一个保龄球把它涂成足球的样子下课了，你看啊老师踢了，老师第二天就说，哎，昨天是谁拿保龄球那边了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小姐不息地。